中国的反间谍法七月已经上路，而中国国家安全部的微博账号在反间谍法实施满月的日子发布了反间防谍需要全社会动员的文章，鼓励人民加入反间谍工作，包括成立个人举报可疑活动管道以及对检举的表彰与奖励措施。中方强调，全民总动员反间谍说穿了就是鼓励人民相互监视，随时举报身边的可疑行为，这个举动被中国政法专家解读为北京当局其实是对自己的统治方式产生危机感。至于美国国务院则表示，对中国政府的行为感到担心。由于反间谍法允许北京当局执行反间谍调查，已取得数据、电子设备以及个人资产信息，华府当局已经针对反间谍法警告过中国营商环境可能恶化，在中国的外企恐怕动辄得咎。环宇新闻许明星综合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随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